怎么样？就刚才演的好不好？好。就你们说好，自己说好。你们信不信呢？信。刚才他演的那个实际上是讲一个道理，我不知道大家信还是不信。所以呢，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题目叫生命之光。生命之光，你知道光很重要啊。你知道我是修光的，我知道那个爷爷是修光的。你知道这个世界吧？光啊，所谓的光，实际上我们人说的光啊，就你眼睛可以见到那个光，叫可见光。真正的说叫学术名叫电磁波，知道吧？电磁波你知道谁发现的吗？应该叫谁发明的？实际上是，大概在麦克斯韦发现那个方程式之后还没有电磁波，但是他预言跟住这个方程就有一个电磁波，但是当时没有人相信，怎么可能哪有这东西？过了多少年以后，真的有电磁波。现在的通讯所有的都是电磁波，所以波长不同，我们人有眼能看到一点点，叫可见光。但是你看不见的东西很多，比如 X 光一透射互奔，就会看到互奔的骨架。再一个什么光能透射很多东西，所以这个光是何等重要。刚才那个有个弟兄唱那个创造的时候，神第一次创造什么？要有光，如是就有了光。问大家一个简单的问题，那时候没有太阳没有月亮，第一天就创造光，说要有光啊，光就出现了。请问大家光从何而来？谁能告诉我光从何而来？神就是光，所以太阳是个假象。神把第5天，应该是第4天，把太阳放在空中，让它发光，唯一的是为了帮助你可以记一天一天日子。太阳不是光的来源，来源是神。但是你信不信是个很大的问题。我不知道你信还是不信，很多人不信的。是什么？就是太阳是光，但是神还是光？太阳就是光嘛，对不对？很多人不信神是光，所以我跟大家讲一个事哈，讲个很简单的故事，就是2个人，一个张三，一个李四，2个人来这个世界上，对这个世界的看法是完全不一样。张三认为呢，这个世界呢，来这个世界呢，等我死了就什么都没有了。我是来这个旅程，这个旅程怎么开始我不知道，反正等我完了就完了，这旅程就是这一段，后面没有了，没有第2个旅程。这是张三的看法。李四的看法是什么呢？就是这是个旅程，这个旅程下面还有一个旅程。那么这个旅程是要让我去准备下一个旅程，让我怎么做，启示我下个旅程该怎么做。这是李四的看法。那么你想，这2个人看法是完全不一样的，对不对？那么这2个人可能在生命中表现是一样的，是不是完全一样？但是这2个人的因为这个看法不一样，那么他们的生命的态度是完全不一样。承认不承认？一个人就说死了就没了，一死一了百了，什么都没有，所以这一段时间就这么混。另外一个觉得这一段时间这是一个旅程，我下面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所以我要好好的过上这一段时间。张三和李四。那么现在问题是什么呢？这个张三和李四这2个态度，总有一个人对的，总有一个错的，对不对？不是张三错就是李四错，是不是？那么现在的问题是，如果你相信张三是对的，那么你的日子就这么混。怎么混呢？中国有一个10字口诀，我给大家念一下：一人的一生怎么回事？说1岁的时候什么登台亮相，10岁的时候什么天天向上，读书学习嘛，对吧？20岁的时候什么雄心万丈，要上天遮月亮，不知道干嘛了。30岁的时候干嘛呢？基本定向。然后40岁呢，处处吃香。你看宫里贪官都从40岁开始。50岁呢，50岁奋发图强，50岁还没搞出名堂出来就完了，像张琪那个李琦，50岁没法弄的，奋发图强。60岁呢，告老还乡。70岁干嘛呀？打打麻将。80岁就搬个椅子在外面晒晒太阳。90岁就躺在床上，100岁就挂在墙上。这是张三的结果，这算比较不错的结果。我跟你说，有的人不到100岁就早就挂墙上了，是不是这样的？所以张三和李四，那李四就不一样。李四因为他认为真身这是一个旅程，我要去一个来生，来生是非常的好，跟今生不一样。所以我今生是一个旅程，我要为来生准备。所以李四的生活是完全不一样的态度。虽然他遇见困难，我知道我们以前我们教会那个张牧师，大家很多人都认识啊。张牧师一个师母，马涛师母。我为什么要讲他？因为我们怀念他。2年多以前，对，将近3年以前啊，来到我们教会。
是非常充满阳光的一个姊妹。很多的弟兄姐妹，说实在，我们妙正教会当时有很多铁杆的慕道友，就根本就不信的姐妹啊，有马涛师母的那种对生活的态度，那种对人的热情和感情，把他们感动来了教会。后来马涛得了癌症，我跟大家以前分享过，马涛得了癌症后住医院，我们很多人去看他，以为去安慰他。我的感受最深了，我去安慰他半天，出来以后发现不是我安慰他，而是他安慰我。你好活着没事，人家是根本就没觉得他有问题，你知道吧？所以我们现在的态度是什么态度？如果你现在你们在座的每一位啊，如果医生宣布你癌症还有半年，你怎么对待这个生命？你是不是能看见那个永恒的生命？这就是关键。什么叫生命之光？你看见还是没看见？很多人都说生命之光是什么？是个道理。我读圣经，很多基督徒读圣经，认为这个圣经就是生命之光。圣经里有生命之光是道理，但是生命之光不是道理，生命之光也不是知识，生命之光也不是你聪明智慧。有一个人呢，我跟大家讲，叫尼采。我相信中国人都知道尼采。尼采生活在德国，这个人呢，说一下他7代的祖宗都是牧师，但是到他这儿来，他是非常聪明，他认为要一个什么强人、超人哲学，所以他宣布上帝死了，没有上帝。尼采宣布上帝死了，上帝宣布尼采疯了，知道吧？尼采45岁死以前是疯子，脑神经精神分裂，住精神病院。他宣布上帝死了，没有上帝，但是最后照顾他的2个人，就是他的妹妹和他妈妈，2个虔诚的基督徒照顾他离开这个世界，非常有意思啊！很多人佩服尼采，尼采写了《悲剧的诞生》很多，但是你没有想过尼采那个超人哲学，甚至有人说这个希特勒就是受尼采的超人哲学出来的，靠我们自己，我们是超人，这是尼采思想，因为什么都靠不住，上帝早就不在了，死了。所以说，上帝到底死没死？你有没有看见生命之光？这是非常关键的问题。所以我们在座的每一位，不管你是真的信主了，还是假的信主了，是来过教会还是没来过教会，是读过圣经还是没读过圣经，我告诉你，生命之光不是圣经本身的话，生命之光是一个真实存在的一个非人理性所能理解的一个东西。什么叫生命之光？约翰福音1章1节说：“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道太初与神同在，万物是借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这讲什么？讲了个道。生命在他里头，这生命就是人的光。所以这个道，太初的道，就是生命之光。这个生命在他的里头，这个生命就是人的光。那现在你里面有没有这个光？这是很大的问题。所以太初有道。道就是神，道与神同在，万物都是借着道造的。而这个道，生命是在这个道里面，这个生命就是人里面的光，就是生命之光的来源。生命之光的来源于太初之前，绝对不是来源于尼采的智慧，也不来源于孔子的智慧。尼采的智慧也好，孔子的智慧也好，都是人的智慧。人的智慧不是生命之光。人的智慧让你看不见有神。最聪明的人，我觉得呀，是我个人认为啊，释迦牟尼是最聪明的。为什么我很佩服佛教？释迦牟尼是最聪明一个人，他能在菩提树下顿悟出一个道理出来，最后这么多人跟着他跑。但是别忘了，释迦牟尼就是个人，他脑子里想出的智慧就是人的智慧，最后呢遁入空门，说是看破红尘，最后投胎转世，各种引出来了，这是人的智慧。所以真正的生命之光必须来源于太初的第一天创造这个世界那一位就是道，那位就是耶和华。所以这个道，你看下面的经文哈，到14节，道成肉身住在我们中间，是谁呀？就是耶稣基督。所以我跟大家讲的分享第一点就是生命之光来自永恒，谁呀？耶稣基督，不是别的，也不是这本圣经，不是。这本圣经你可以读，你可以背，但是如果你没有耶稣基督在你心中，你充其量是个所谓的神学家，是个所谓的圣经学者，是个所谓的挂名的法利赛基督徒，
如果你心里没有耶稣基督在你身上。所以告诉第一点就是生命之光来源于起初创造宇宙万物的那一位神，他已经道成肉身来到我们中间，就是耶稣基督。所以生命之光的来源是耶稣基督。那么生命之光来了干什么？这是很重要的呀。耶稣已经来这个世界上，那么生命之光如果我们心中有，我们接受耶稣基督，生命之光来的目的是干什么？知道光有个特点啊，光你知道光，请问黑暗是谁创造的？是上帝创造黑暗吗？黑暗是不是上帝创造的？其实黑暗本身不是上帝创造的，黑暗就是因为没有光，对不对？没有光就是黑暗，并不是上帝创造了黑暗，而是你没有光。那么怎么样得到光呢？就是你离开了神，因为你离开了神，就离开了光，所以你就在黑暗中，所以你就心里一片黑暗。所以耶稣说什么呢？说人来这个世界上，人子来这个世界上，我就是光，跟随我的就不在黑暗中走。所以黑暗本身并不是神创造的，而是因为你离开了神，离开了光。现在这个人呐，很多人呐，因为没有神，没有光，所以他的生命的意义啊，非常的悲惨，非常的悲惨。我知道有一个人哈，有一个人，就在最近上个月看见，美国一个人，那个人叫什么呢？那个人叫麦克斯，是男的，他有一个女朋友，4年前他们俩谈恋爱，那个女朋友跟他结婚了，但是他女朋友结婚之前，女朋友得了癌症，也是癌症，肺癌晚期，哇！和那个男的坚决跟他结婚，就跟他结婚了。结婚以后他化疗，后来化疗以后这个癌症好了，基本上好了。好了以后他们就想，要生个孩子就比较不错啊，所以那个这个怀孕的可能性极小。但是过了3年真结婚，真怀孕了，因为他癌症也好了，怀孕刚怀孕不久，癌症复发，啊！你要肺癌晚期再复发，基本上没救了。这时候再化疗的话，孩子也保不住了。所以这个妈妈就决定跟医生宣布，我不治疗，我要把我的孩子生出来，不治疗。所以这怀孕这几个月，她就不治，就专门为了保这孩子，不治。最后孩子生下来，孩子生下来以后不到2周，她抱着孩子，她自己去世。最近美国一个导演也把这个故事拍成一个电影，叫40个星期，就怀孕的40个星期，这个母亲带着癌症的身体，一天天走向死亡的身体，为了这个孩子出生，她放弃治疗，最后孩子是出生了，她死了，非常的悲惨啊！但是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如果你面对这个情况，你会怎样想？你觉得这个妈妈做的对还是不对？啊？没睡着吧？妈妈做的对还是不对？母爱真是很伟大啊，为了这个孩子生命。但是如果你真有生命之光照在你身上，你就不会很在乎今生的生命。这个说起来容易，做起来难，是不是啊？说起来容易，做起来难，不是每个人都能够珍惜自己生命的。但是你实际上你想想，你的生命将来会怎么样？如果你没有耶稣在你心中，你是一点盼望都没有，一点把握都没有。有的人拿着佛教，拿着别的宗教当这个光，以为找到了生命之光，甚至拿着邪教当光。我们最近庙里有个人哈，从国内来探亲，老年人嘛，探亲以后，孩子跟他讲，说你不要出去乱跑，为什么？这个路啊，你英文也不识，你跑出去以后这个找不着家，你知道吧？就不知道家在哪条路上，所以这样一定要散步，最多散100米远就回来，不要散远。好，有一天发现回来爸爸不在了，又往哪去找不着，到处也找不着。过了2还是8回来了，回来儿子很生气啊，说你怎么乱跑啊？不让人说好了不要人乱跑吗？你回不了家。他爸爸说没问题，我抄了个地址，抄了个我们家的街名在这儿，绝对能回来的，没问题。拿了街名给儿子看，儿子一看 ，no exit。他妈是他爸抄的街名，没有出口。他以为是他们家的街名，所以他出去转，他自己回来了，他不是问的啊，真是找回来了。你拿了个假的东西，你以为是找到生命之光，这还是没有盼望。真的你迷失了，你没有回家的道路。所以生命之光道是什么？咱们要动脑子想想，不是别人的道理，而是神自己。只有你把神自己进入到你心中，你才真正有生命之光。所以生命之光的目的，刚才说就是照亮黑暗。我们每个人因为离开了神，我们心里是一片黑暗，我们遇到任何一个小事都在那里痛苦忧愁。
刚才那个李琦很明显，他因为没有生命之光，所以他失业才痛苦，老婆跟老婆吵架也痛苦，孩子不听话他也痛苦，因为他完全他这个生命呢没有盼望，他只看了眼前这一步。我说，如果你只看了眼前这一步，我跟你说，我们所有的人都是得了绝症的人，你承认不承认？世界上所有人都得了绝症，只不过是有的人得绝症，医生宣布他3个月，你是不知道你还几个月，也可能你还1天，也可能你还10年，你都没准的事，对不对？所以每个人都是得了绝症的事，就像阮志明说的，死亡率是100%，没有人可以逃避的，你完全不用担心你不会死，不用担心的，绝对是要死的，你知道吧？死亡率是100%，跑都跑不掉的。所以说，你要如果没有生命之光，你这一生活一天少一天，活一天盼望少一天，你越来越没有盼望，最后是苦，最后是痛苦而死。如果你有生命之光，你遇到任何事情，你都充满了喜乐。说实在，早接走一天，早见主一面一天，更开心，没有世界上痛苦，没有饥饿的、寒冷的，被人骂的，各种各样的痛苦都没有了，这是非常开心的事。如果不晚走一天，你要欣赏神给你创造的这个宇宙万物，神给你的妻子，给你的先生，给你的孩子，你欣赏神给你的，爱神所给你的，用你的爱来温暖这个世界，来彰显神造你的目的。所以这个生命之光第2点是来要照亮人心地的黑暗。你知道有一个人叫于杰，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啊？于杰这个人呢，应该比我小啊。于杰是93年北大中文系的，他在13岁就发表小说，非常有才的一个家伙。到2000年硕士毕业以后，就写了好几本书，书里面非常有才华。因为他的书触动到一些当官的，所以不许他任何单位接受他，他就成了个自由的作家，专门写书。04年啊，不是04年，不02年他信主，因为他太太先信主了，02年他信主了。他信主的时候，他写了90多本书，知道吧？当时大学生基本上每个宿舍都看这书，写了90多本书，非常骄傲。他信主那一天才发现什么问题，你知道吧？他是个非常骄傲的人，骄傲到什么程度呢？骄傲到自己都不知道自己的骄傲。你们见过这样的人啊？很多人自己很骄傲的，但是表面上装得很谦虚，甚至发 email 给全世界说我是个谦虚的人、谦卑的人。于姐就是那个人，就是自己在没有生命之光照你的时候啊，你自己觉得你自己很谦虚，但是你实际上是个非常骄傲狂妄的人，你自己不知道。因为原因很简单，因为没有生命之光照着你，没有生命之光照着人，你永远不可能是个谦卑的人。任何人要谦卑下来，必须有生命之光照耀，否则的话，你永远是个骄傲的人。你在这个地方不骄傲，在哪里不骄傲？你比别人强的地方，你就要骄傲。你即使说你谦虚，那也是假的，因为你本质里面就在骄傲。所以，只有生命之光照亮的人，才能让他谦卑下来。所以，于杰在受洗那一天，受洗之前，他跟他太太说：“他我受洗不要搞形式啊，不要那个受洗前跪在那，我不跪啊。说好了，我就不走形式的。”结果牧师叫他的名寿，他一走上去，呱啦就跪在地下，哗就哭。请问这是什么原因？不是道理，他最近读了多少遍在以前，这个道理早就知道，根本就不是道理。这就是什么？这就是生命之光，这就是圣灵的光照。不要把生命之光、圣灵的光照理解为一个道理。我们很多弟兄姐妹、很多朋友慕道，总在这慕着道理，这个不是一个简单的道理。我不是说基督教没有道理啊，当然有道理。但是你把道理研究透了，不等于你得到生命之光。你要谦卑下来，领受神给你的圣灵，领受神的光在你心中照。神的光一旦照到你的心中，你自然就流泪俯伏，这就是神的大能。所以生命之光是什么？照亮黑暗，照亮黑暗就要改变你的生命。所以如果你有生命之光，你的生命必然改变。圣经里有个故事叫保罗，是不是？保罗在被耶稣的光照的时候，当时仆倒在地，眼睛瞎了，3天看不见。等他眼睛再好了以后，他就专门传扬耶稣，这是认识耶稣的人，这是有生命之光的人。如果你说你接受了耶稣，你得到生命之光，你知道有永生，可是你的生活所作所为完全没有改变，那说明生命之光你还没有进你的心里去，你还是没有真正得到生命之光，你还是在骄傲，在自我之中。所以第2点，生命之光的目的是要照亮黑暗，改变人的生命，这是第2点。那么第3点，生命之光的表现。生命之光表现什么呢？我刚才念14节经文跟大家说了啊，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我们也见过他的真光，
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什么意思啊？生命之光照在你心里，要道成肉身。道成为肉身，就是你的生命表现是得着生命之光的表现，要有肉身的表现。所谓道成肉身，不是耶稣一个人，每个人信主的人都应该是道成肉身的基督徒，就是神的道。我刚才说神的道就是那光，你知道吧？光进入你的心中，成为你的肉身的一部分，你就成为一个带着耶稣生命的人，你就有生命之光的人。所以道成肉身，这是生命之光的表现。有一次吧，你知道圣经上有个故事，我想大家都知道。有一次，一个犯奸淫的女子，被一帮法利赛人祭司给抓住了，然后抓到耶稣面前。耶稣在圣殿里面啊，他们就跟耶稣说：“这个女的犯奸淫，被我们当场抓住，你说怎么办？”很有理由哈，是不是很有理由啊？你说谁干了坏事，跑去告，你看他干这个坏事怎么办？说的人理直气壮，可是耶稣说什么呀？耶稣说话什么话也没说，就低着头在地下写字。然后就说你们如果谁认为自己没有犯罪，你们就拿石头砸他，因为按犹太律法呀，犯了奸淫罪的女子要被这个石头砸死，要拿乱石砸死，这是旧约律法规定的。所以他们为什么找耶稣说这个事，就是让耶稣看耶稣啊，试探耶稣。如果耶稣用石头砸死他，因为当时犹太人是那个殖民地啊，他们是没有权利处理别人死刑的。如果耶稣同意给砸死，耶稣就犯罪，罗马人就把耶稣抓起来。但如果耶稣不判他死刑，那就耶稣违背了犹太律法，那耶稣就不是先知，就是违背律法的人，多么有理由啊！所以这帮人抓了来找耶稣是非常聪明的，非常的让耶稣非常难办。但是耶稣没说，什么也没说，说你们谁认为自己没有罪，就往他身上砸第一个石头。过一会儿，所有人都跑掉了，就是这女的一人。耶稣跟他说什么？说神呢？没有人定你的罪吗？那女的说没有。耶稣说什么？我也不定你罪，你以后不要再犯罪。生命之光是让人悔改，生命之光的表现是要道成肉身。刚才那帮人把那个女的抓过来的时候，这帮人自己罪恶累累，他们趾高气扬，是不是？他们趾高气扬把那女的抓过来，觉得很了不起。最后当耶稣的光一出来，说你们没有罪的，你砸。这帮像黑暗中虫子一样，对吧？你们知道你们那个在夏天那个草地里啊，如果一个大石板你翻开，里面阴暗角落藏了很多虫子，对不对？一翻开以后，虫子一见光，哗一转眼就没有了，怕见光。所以耶稣的生命之光一发出来，那帮不肯认罪悔改的都跑了，怕见光。所以我跟大家说啊，你不想信神，你不想接受耶稣，我只跟大家说有个原因就是什么？就是因为你不敢见他，因为你里面有很多的罪，你不想认，你有很多罪中之乐，你不想放弃，所以你要拒绝耶稣，就这么简单一个道理。但是拒绝耶稣的结果，你就拒绝光，拒绝光的结果，你就生活在黑暗中，生活在黑暗中的结果，就像刚才那个李琦一样，就是这个结局。即使你混得比他好，我没有失业，我年薪20万，我房子3套，我什么都有，我孩子一堆，但是在国内的265个二奶，那不叫二奶，那不叫什么奶？你有那么多，也很好。然后呢，你就一天天走向死亡，你带着你的一生的罪恶进入死亡，你是没有盼望的，没有出路的，你的生命中是没有喜乐的。所以生命之光，我跟他说第3点就是要道成肉身。如果不道成肉身的话，那个生命之光你是没有接受到的。所以你要用顺服的心接受生命之光，成为道成肉身的人。有一次吧，有个飞机，一个小飞机，很小的飞机啊，在天上飞，一个驾驶员，飞机很小，就坐3人加驾驶员4人。飞的过程中，飞机突然出问题了，要坠毁，飞机要坠毁，这个驾驶员就出来找这3人，现在有点麻烦，这飞机要坠毁。但是我们这个飞机上只有三个降落伞，但是我们有4个人，这比较麻烦这个事情啊。只有3个降落伞，你们4个人，我们4个人。那么我是飞行员，我肯定要拉个降落伞，毫无疑问，对吧？我就拉个降落伞，他就拉个降落伞跳下去。那么后来3人，一个是科学家，一个是个学生，还有一个是牧师。科学家就说了，说我很重要啊，我是搞科学的，你知道吧？这世界没有我，这个世界就麻烦，所以我一定要个降落伞，我要活命的。他叭拉一下就跑掉，跳下去。然后这下就是牧师和这个学生。那牧师就问这学生：“你信主没有？”学生没有，一定要信主。
他说我还没接受耶稣。那牧师说你没接受耶稣，那你跳下去。我已经信主了，我知道我去哪里，你赶紧跳下去，跳下去。学生说不着急。那牧师不着急，来不及了，飞机马上坠毁，就我们俩了，赶紧跳，就一把降落伞，赶紧跳下去。那学生说不着急。为什么不着急？因为那个刚才科学家拉的是我的书包，我们俩一人一把降落伞，不着急，我们一人跳下去，拿错了东西。所以今生今世我们要想一个问题：我们在这个世界上，什么是我们的降落伞？什么是我们到永恒去的降落伞？大家考虑过没有？是什么东西？是我们手中的权利呢，还是我们的金钱，还是我们的太太、我们的先生、我们的儿子、我们的孩子、我们的什么东西？是什么是你的降落伞？是那个学生的书包呢，还是真正的降落伞？所以我跟大家说，生命之光，耶稣基督是唯一能带我们到永恒去的。耶稣说过多少遍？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不借着我，没有人回到父那里去。你不要不信。昨天晚上我们种植的爸爸妈妈受洗决志信主，而且受洗，而且松植的爸爸对信主的救恩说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这是我们人光照，这是光照。如果光不照你，你是不会接受的。光照着你，你知道永生在哪里，知道耶稣来干什么。耶稣是不是来救你？你要接受耶稣的唯一的办法，就是你俯伏下来，顺服在神面前，让耶稣进入你的心中，你的生命就得救了，你真正得到生命之光。你一旦得到生命之光，你的生活就完全不一样，你的生命也完全不一样，你生命的意义就不一样。否则你的生命的意义是什么？就是一个无头苍蝇。人家说人生就三个问题：从哪儿来，到哪儿去，这辈子怎么过？那从哪儿来你不知道，你知道吗？你知道从哪儿来？你不知道。到哪儿去？你说我也不知道。那怎么过呢？更不知道怎么过了。这从哪儿来到哪儿去都不知道，两头都没有，那中间是混本的，没法过了，是吧？没法过。有个故事讲了爱因斯坦就是这个问题。爱因斯坦有次坐火车的时候，检票员让他查票，爱因斯坦到处找不着票。那列车员一看，哎，我知道你是谁，你不用找了，我知道你是谁，就走了。过了1个小时，那列车员又来了，爱因斯坦还在找票，床上床下到处翻。那列车员说：“你这是咋回事？这是，我知道你是谁，你是爱因斯坦，我不需要找，我知道你是谁，你不需要找票，我那有的是票，你不用着急。”爱因斯坦说什么？说我必须找这个票，因为我不知道我要去哪里，这个票一定要找到。那我请问弟兄姐妹，你知道你要到底去哪里？你知不知道你要去哪里？如果你还不知道你要去哪里，那你今晚上回去要好好跪在床上好好祷告。你想一想，你到底是要去哪里？你来这个世界上到底是要干啥？你的归宿在哪里？这个问题不搞清楚，你今生没法活。那么怎么样搞清楚呢？不是光读经，光给人家聊，光看书，需要你的心打开。你把心打开，让耶稣进来。你开口向耶稣祷告。你虽然你说我不能理解耶稣，我不知道耶稣为什么会来，为什么耶稣死了复活，我这个搞不懂，我也不知道什么在圣父、圣子、圣灵，我都不清楚。没关系，你就开口向神祷告，你看神怎么跟你说话。一旦神进入你的心中，你的心自然就明白，你的生命是去哪里，你的生命的意义是什么。这样的时候，你的生命就会翻转过来，你就会知道你要去哪里。那样的话，你今天晚上的觉就睡得不一样。否则的话，我告诉你，每天晚上人睡下去，人家有统计过，每天晚上睡下的人大概有10几万人，第二天起不来了。这世界上有统计的。所以你先好好祷告。如果你第二天起不来，你知道你去哪里，知不知道？所以这一点非常重要。我不是跟大家开玩笑。今天这个生命剧场演得非常好，就告诉他一个主题：我们生命的意义到底是为什么？我们生命意义到底在哪里？如果你不明白的话，那你在这个世界上活着一天，是浪费神给你的光阴。神造我们是有目的，世界上被造不可能没有目的，你也很清楚。你的良心里面追求永恒，我相信所有人都追求永恒，对不对？每个人现在追求永恒，秦始皇追求永恒，炼的丹，汉武帝也追求永恒，最后都是被毒药给毒死了。那么我们每个人在追求永恒，那么永恒在哪里？永恒就在耶稣基督。如果你相信耶稣基督，耶稣基督就会把永恒的生命赐给你，那么你就成了有永恒生命盼望的人，那么你的生命就完全不一样。让我们一起低头祷告，好吗？我们亲爱天父主耶稣，我们真是感谢你。主要我们知道我们时常在黑暗中摸索，我们时常迷失我们的方向，我们不知道我们今生活着是为什么，我们真的是有时候
拿着很多人的道理来迷惑自己。主啊，求主你开我们的心眼，让我们有一颗谦卑的心来到你面前，让主你的圣灵、你的生命进入我们心中，带领我们，让我们知道我们今生的目的是为了什么，让我们知道我们将来要去哪里。主啊，我们知道我们罪孽深重，我们只有来到你的面前，让你的光照，我们才能有悔改的机会，我们才能有罪得赦免的机会。主，我们感谢你，你为了我们，你死在十字架上，你更为了我们的生命，你复活，你来到我们中间，你把你复活的生命赐给我们，让我们今生有盼望，让我们来生能与主同在。主啊，我们感谢你。今天我在这里奉主耶稣的名，请问在座的，如果你还没有接受耶稣做你的救主，你愿意今天在这里接受耶稣作为你的生命之光，让你的今生不再迷失？有这样的慕道的朋友，请你举手来，举起你的手来。因为这个感动不是从我来的，是完全是耶稣在呼召你。耶稣2000多年前来到这个世界上，就在呼召罪人悔改，呼召浪子回家。你愿意回家吗？如果你愿意回家，请你举起你手来。有没有这样的朋友？你举起手来，我们为你祷告。如果你还在追求，你还在思考，你还不知道人生的目的在哪里？如果你愿意接受耶稣做你的救主，请你举起你的手来。耶稣会保守你，会带领你，只有耶稣才能救你。有这样的朋友没有？我再问一遍，如果你愿意接受做你的救主，今天就是时间，今天就是神拣选你的日子，请你举起你的手来，向主耶稣做个表示。如果有这样的朋友，请你举起手来。好，我们继续祷告。主啊，我们感谢你，我们知道我们自己是何等的卑微，但是主，你愿意爱我们每一个人。主啊，我们把在座的每一个人，特别是还没有接受你作为救主的，交在你的手里。求主你亲自的与他们讲话，求主你亲自的光照他们，让他们看见生命的脆弱，让他们看见如果没有你，我们生命是何等的没有盼望。主啊，我们感谢你，求主你祝福他们，与他们同在，求主你怜悯我们每一个人，也祝福我们每一个人，带领我们今生的每一步。我们这样的感谢祷告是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好，下面我们请我们诗班在上面给我们唱两首诗歌。